Hello， 大家好，我是果木浪子。今天我们学的歌是《没那么简单》啊。这首歌呢，其实已经有很多的吉他的版本。那我在编配这首歌的时候，因为我们是收录在这一本曲谱集里边，而这一本曲谱集呢，我们是针对初学的朋友做了很多的简化，让大家能够弹起来呢，非常的容易上手。这也是初学很重要的一点。所以这首歌呢，我也把原版中有一些按起来比较麻烦的一些和弦或是一些特殊的和弦，我都给省略掉了，完全用这个常规的三和弦来替代啊，以这个思路为主。在保留弹唱和谐度的同时呢，进行了简化。好，接下来我们打开书籍找到这一首歌。我是用 C 调来编配的，那这也是一首八六拍的歌。男同学呢不需要变调夹，女同学可以将变调夹夹在第四品或是第五品都可以。这首歌也没有前奏，大家看三小节，五三二一二三，五三二一二三，五三二一二三，接着就开始演唱。在弹唱的时候呢，大家也基本上都是像 C、E、M、A、M、D、M、G 这些样的和弦，然后弹的都是普通的分解。相信大家已经弹到这首歌了，那么前面有那么多歌的基础，大家看这首歌，我相信看着曲谱基本就可以弹。那现在我们可以从头把它去捋顺一下。没那么简单就能找到聊得来的伴，尤其是在看过了那么多的背叛，总是不安，只好强悍，谁谋杀了我的浪漫。没那么简单就能去爱，别的全不看，变得实际，也许好也许坏，各一半。不爱孤单依旧也习惯啊，这个地方依旧也习惯是个 A7， 一定要记住，旧也习惯，不用担心谁，也不用被谁管。后边感觉快乐就忙东忙西，这个地方原本不是这个 F 和弦，但是我是用的 F。 感觉快乐就忙东忙西，感觉累了就放空自己，别人说的话随便听一听，自己做决定。这个别人说的话原本也不是这样的，我都是给大家尽量的用这个常规的和弦来替代。那么大家只需要看着曲谱顺着我的这个弹，你也可以跟我一起往后去顺啊，碰到有难点我也会停下的。别人说的话随便听一听，自己做决定，不想拥有太多情绪，一杯红酒配电影，在周末晚上关上了手机，舒服窝在沙发里，就会进入副歌。相爱没有那么容易，每个人有他的脾气，过了爱做梦的年纪，轰轰烈烈不如平静，幸福没有那么容易，才会特别让人着迷，什么都不懂的年纪，曾经最掏心所以最开心，曾经。弹完这地方大家看有一个返回符号，返回到这个前边，再重新演唱，这个会进入第二段的歌词。没那么简单就能去爱，别的全不看，变得实际，也许好也许坏，各一半。不爱孤单依旧也习惯，不用担心谁，也不用被谁管，
感觉快乐就忙东忙西，感觉累了就放空自己，别人说的话随便听一听，自己做决定，不想拥有太多情绪，一杯红酒配电影，在周末晚上关上了手机，舒服窝在沙发里。再进入副歌，相爱没有那么容易，每个人有他的脾气，过了爱做梦的年纪，轰轰烈烈不如平静，幸福没有那么容易，才会特别让人着迷，什么都不懂的年纪，曾经最掏心，所以最开心，曾经。再到第二段演唱完，到这个曾经，我们看有跳房子记号，我们需要跳过去，直接演唱想念最伤心，但却最动心。最开心，曾经。想念最伤心，但却最动心的记忆。那这整首歌就结束了，相对很简单，也没有太多这个节奏上的变化，也都是常规的和弦，相信大家会特别容易上手。还有就是我一直在重复的，这个曲谱集呢不是面向零基础的学员，适合学过初级然后拿来做这个实战的，所以如果你是零基础，大家可以先学习我的初级教程，那大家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我们的公众号，以获得我们更多的信息。好，让我们下一首歌再见。